我们现在要去找那个格列佛，格列佛在哪里？格列佛在哪里？格列佛自古的岛屿已经烧到城墙了。传说中那个高山巨人会回来解决我们所有问题，只有伟大的格列佛能应付他们。 我从没这么受欢迎过。大家好啊！你是谁呀？我是格列佛啊。什么？他比你还矮小，大元帅。看来这件事会比我想的还容易。需要你帮点小忙，你必须帮助我打败布列夫斯普大军。 有多少布列夫斯古人？哦，会有好几千人。人数跟武器都远远落后，我们无法跟这样的大军对抗。你是要我们放弃莉莉普吗？等等，我有个疯狂的点子，听好了。 记住这一天，今天来解救你们的是一个伟大、卓越、帅气，有人甚至说是美男子，这我不否认，他的名字是格列佛。我比较喜欢你不说话的时候。真是勇敢的巨人，竟然吓到躲起来。谁躲起来了？我。 我才不怕他们！非常好，《格列佛游记》重返小人国。